郑馒头争口气，保汤神拒绝湖人4年8000万合约，加盟独行侠，只为争冠。人生终有离别时，只是水花兄弟的分别看起来不是那么体面。最终克莱以一笔涉及第三方的先签后换加盟独行侠，独行侠把约什格林送到了黄蜂，换来了2个次轮签，随后又将这其中的一个再加上自己31年的次轮签送到勇士，换来了克莱汤普森。之前勇士给汤普森提供过报价，据悉是2年5000万左右，而如今汤神宁愿跟独行侠签3年5000万，也要空降达拉斯，看来是想追逐冠军证明自己，然后狠狠打勇士管理层的脸。根据大神 WOJ 爆料，有多支球队为汤普森送上了4年的长约，但都被后者拒绝。湖人媒体人也爆料称，湖人本来以为自己已经得到了汤普森，汤神加盟洛杉矶是水到渠成的事儿，因为他们给汤神提供了一份4年8000万的天价合约，但是汤神依然坚持要去独行侠，看来佛祖这回是真的生气了。不过独行侠的11号球衣属于欧文，不知道新赛季的汤神会穿几号球衣呢？